我是小王，受某品牌汽车影响啊，我这车子好像也有点闹情绪了哈。给你们听听什么声音呢？是不是啾啾啾啾啾啾啾的声音？非常的烦啊，这种声音听得受不了。已经去过一次 4S 店哈，他给我的答复是，就是这个响啊，这个叫油气分离调压阀管子响。然后由于店里面没有货，他要订货，所以说他打电话让我去再确认一下，到底是不是这个响。看这是什么车，非常漂亮，比亚迪唐。合肥啊，这是政务区啊，你现在看到的这政务区啊，漂亮啊！合肥最近10年的变化，简直就是翻天覆地的变化啊！10年前合肥房价4000块钱，10年前哈，如果当时有眼光，10年前在合肥买房子，现在像这个区域啊，你现在这看到这个政务区啊，基本上最少都3万，好的都不止3万了啊！不得了啊，真不得了！整个政务区，我估计啊，住的人基本上都算是有钱人哈。现在想在这里买房子啊，跟登天差不多。一套房子都300-400万，300-400万啊，谁能买得起啊？这种声音在车里面都能听得到哈，就这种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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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啾这种声音啊，特别的烦啊！漂亮吧？合肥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漂亮。这是合肥的民族广场啊。每一次走到这里，最少要堵个5分钟到6分钟，最少啊！今天又是堵车。到了，到 4S 店了。希望今天不忙，来了就能走，来了就帮我处理啊，检查到底是不是那个问题。今天应该不忙。这响声好明显哈！啊，变频，对，电瓶是不行了。这个声音我在车里面听，好难受。对，我在车里面听好别扭，天天听我头脑里面都觉得我受不了。是我正在检查，看到这是什么吗？这是听诊器啊，非常专业的听诊器。那这个如果拔掉是什么？拔掉就不响了，就这个管子响是吧？就这一节是吧？那确定就换这一节管子。但有一根管子没坏。有一根管子没坏。这是一台 CS5啊，车祸。我来带你们看一下它这个，你看多厚，保险杠啊，纯铝合金的哈，你自己看，非常的厚啊。你看，这个是特别厚啊。这个车祸还不小，发动机应该没损坏哈，发动机应该没损坏。你看看这个保险杠，这前保险杠非常的大，哎呀，你看这保险杠漂亮啊，
纯铝合金的哈。朋友们开车一定要慢啊，保险杠再好都没用，一定要慢。CS55啊。好了，现在回去了。问题已经查明哈，已经确定了。其实上次来已经说这个问题了哈，就是油气压力调节阀。前后管子一个上下管子加一个阀门，差不多200块钱左右哈，200块钱左右。现在在订货啊，他现在还是很负责任的哈。今天来就是说确认一下，到底是不是这个原因，要不然到时候订了货啊没用啊。因为这个悦翔老款，这个也算是老款了，老款悦翔市面上非常少，但是总体来说保有量还可以，所以说订货的话还是比较方便的。朋友们，我经过这件事啊，我觉得买车还是不管是合资还是国产，一定要买保有量大的，保有量大的，以后不管你到哪里维修，配件非常容易配好。回家了，感谢朋友们的观看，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明天再见哈，Goodbye。